在一场战斗中，陈峰见情况不对，丢下李大本事和地瓜两人，连忙开车带领众人离开。在他们撤离后，石头跳下车，一把拽出驾驶室的李峰。石头觉得是因为李峰所谓的新型武器才会损失众多兄弟，就连李大本事也搭了进去。而陈峰却说不摧毁鬼子的毒气弹，会死更多的老百姓。气不过的石头打了陈峰，他却不还手，任由石头捶打，最后默默地说了一句：“是我们完成了。”此时众人伤心不已。另一边，鬼子将重伤的李大本事和地瓜围在中间，情况危机时刻，貂蝉带领杀寇团赶到。小鬼子看到，连忙开车带着奄奄一息的冈坂日川逃跑。貂蝉将鬼子打跑后，带领手下开始打扫战场。就在这时，一手下突然汇报，在众多尸体中发现两个身穿鬼子衣服却说中国话的伤员，原来正是身受重伤的李大本事。救我！这是我兄弟！貂蝉出手救走李大本事等人。晚上回去后，陈峰不知道李大本事已经被救走，他觉得自己对不起李大本事，于是决定帮他完成遗愿，不让李大本事的队伍解散，并帮他训练新兵。另一边，被鬼子开车带走的冈坂日川紧急送往医院抢救，经过一番手术，成功从脖子中取出一颗子弹。医生拿着子弹走到寺内君面前，告诉他冈坂日川被打中喉咙，命悬一线，能否活下来要看他自己的造化。随后便将冈坂日川放入太平间。不得不说，医生还是很讲究，不等鬼子造化一晚，就直接将其丢进太平间。次日清晨，石头等人认为李大本事和地瓜已经阵亡，给二人在村外立下墓碑。众人还在坟前伤心哭诉，队伍中没有李大本事，兄弟们就像霜打的茄子一样，无精打采，士气大跌。就在这时，被停放在太平间的冈坂日川忽然动了，猛地睁开眼睛，从床上爬了下去，一个人踉踉跄跄地走了出去。路过的鬼子医生看到后，吓得蜷缩在角落里。冈坂日川开口说道：“明明自己就是鬼子，非说不是。”看着睁眼说瞎话的冈坂日川，鬼子医生都想给他个大嘴巴子。就这样，冈坂日川侥幸活命，而李大本事和地瓜也被赛家兄妹救了回来。貂蝉询问起李大本事的来历，李大本事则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，声称自己在一场战斗中，为了掩护大部队撤退，只身一人抵挡上百鬼子，和鬼子厮杀在一起才被打伤。李大本事是越说越离谱，就连一旁吃瓜的地瓜都看不下去，连忙扯李大本事衣角，仿佛是要告诉他别再吹了。而一旁的貂蝉却听得正起劲儿，瞬间化身小迷妹，站起来抱拳叫好，更是让李大本事露几手，给手下兄弟开开眼。李大本事一听慌了，这屋太小啊，施展不开。貂蝉听后不理会李大本事，他率先展示，一连开了3枪，打爆3颗西瓜。李大本事看后觉得这时候不能输，貂蝉把枪递给李大本事，他掂量掂量手中的枪，转身吹牛的和貂蝉说：“拿鸡蛋？没有，没鸡蛋那不还得用瓜吗？”说完用手揽着地瓜的脖子往前走，可他根本不知道，此时地瓜内心像有1万头草泥马奔腾。李大本事一路带着地瓜走向高台，此时的地瓜内心慌张，他根本不相信李大本事的枪法，但还是一路走了过来。站在高台上的地瓜内心十分紧张，面部扭曲，双腿抖成筛子，而李大本事则单手叉腰，非常自信地往回走。不料李大本事人还没回去，枪倒是先走火，吓得地瓜赶紧扶住栏杆，脸上的汗珠哗哗往下流。就在这时，李大本事回头一枪，干净利落地将西瓜打爆。地瓜连忙用手摸上自己头，妈的，我头皮破了！瓜兄那头油的能不咸吗？随后李大本事将枪递给大彪，台上的地瓜还在瑟瑟发抖。这边大彪又提出要比试武功，随后两人来到空地，一人手中拿了一把长矛。当大彪卯足劲儿向他冲来时，李大本事却作起了腰。大彪看得一脸迷茫，只能重新开始。李大本事却在这个时候发现中午的太阳格外刺眼，于是便想到损招，晃着手中的武器，一步步移向棋台。当大彪看到太阳后，李大本事快速扔出手中武器，随后李大本事也扑了上去，将大彪压在身下，一只手还是不自觉地抓住大彪的弱点，疼得大彪吱哇乱跳。貂蝉见状，连忙上前拉开两人。站起来的大彪疼得龇牙咧嘴，还不忘给李大本事奉承几句后，让人将他送回去养伤。李大本事临走时看向地瓜，此时还没走出惊吓的他，晃晃悠悠地走了下来。大彪回去后和妹妹貂蝉说，李大本事绝非凡人，
还说在过招时无意摸到他的头，居然有难得一见的反骨。貂蝉忽然想到之前算命先生说的话，可他不信会有这样的男人。于是貂蝉趁着夜色，一个人偷偷溜进李大本氏房中，伸手摸向熟睡的李大本氏。可李大本氏却迷迷糊糊地说了一句话，吓得貂蝉扭头就跑。第二天晚上，大彪在沙寇团设宴，为妹妹貂蝉和李大本氏举办婚宴。就这样，李大本氏被强行结婚。入场时，貂蝉手握红绳，另一边却拴着李大本氏。貂蝉拉着他一路走了进来。李大本氏在屈辱中开始拜堂，拜堂时场面一度失控，李大本氏被众人按着拜了天地。夫妻对拜时，貂蝉说：“老娘凭什么拜你啊？只有你拜老娘的份儿。”李大本氏被貂蝉硬上弓。婚宴上，众人喝酒吃肉，而五花大绑着的李大本氏只能眼睁睁看着，像一个受委屈的小媳妇儿。这时，大彪告诉貂蝉，给他准备了一壶喜酒，放在了两人的洞房里。兄妹二人对视后秒懂对方意思，也可以说是李大本氏因祸得福，喜提媳妇儿一枚。夜里醉醺醺的貂蝉走了进来，李大本氏委屈巴巴地说道：“要知道的这以为成亲呢，你不知道以为你要撕票呢。”貂蝉听后给他解开了绳子。此时门外有一群人齐刷刷地趴在窗口等着听动静。被松绑的李大本氏站起来倒酒，貂蝉晕晕乎乎的差点摔倒。李大本氏连忙丢下手中的酒壶，将貂蝉扶到一旁坐下。此时的貂蝉已经不省人事，李大本氏悄悄给貂蝉披了一件衣服，然后跑到另一个屋里给地瓜解开绳子，两人趁机溜走。貂蝉趴在桌子上睡得正香时，门外进来一只狗，酒顺着桌子流在地上，狗对着洒在地上的酒舔了起来。第二天一早，貂蝉跑出来找人，看到地上的绳子，瞬间明白两人已跑。貂蝉愤怒地呵斥道：“两个大活人在眼皮子下溜走，居然没有一个人发现。”当晕乎乎的大彪进来后，貂蝉连忙将情况告知，而大彪却自信地说：“只要他喝了我准备的酒，就跑不了，那比阿三哥的药都厉害。”这时门外一小弟急匆匆地跑来汇报说，家里看门的狗一夜间忽然疯掉，在山上疯狂地追母狗。众人恍然大悟，随后貂蝉带领几个兄弟开始追李大本氏，而李大本氏两人跑到大路上，发现地上有许多马蹄印。李大本氏趴在地上，听到远处有许多嘈杂的马蹄声，顿时感到情况不妙，连忙起身带着地瓜抄近路回家报信。两人刚走到村外，就看到两个坟包。李大本氏定眼一看，上面居然是自己的名字。这时两人听见动静，他和地瓜赶紧藏在坟包后。十五了，送点钱儿，送点好吃的吧。热闹刚蹲下，李大本氏两人就走了出来，看到两人的热闹，顿时傻眼。随后李大本氏让热闹带着他回去报信。另一边，李峰在山坡上也见到了鬼子骑兵，石头刚想开枪就被拦下，李峰让石头回去报信，自己去引开鬼子。李峰手持双枪站在侧面的山坡上，只听一声枪响，鬼子骑兵就从马上掉落，而鬼子指挥官却看出这是八路的缓兵计，下令让手下带领一队人马去解决眼前的小股敌人，自己则率队冲进村子。看到一队鬼子向李峰冲来，他边撤退边还击，怎料鬼子一枪打在李峰的枪上，枪管当场被打弯，李峰拼命逃跑，躲到一棵树后，他脱下鞋，从鞋里倒出来一把手枪。而这时有两个鬼子已经朝他冲来，李峰连忙开枪打死一个鬼子。由于鬼子用的38大盖，弹容量就只有1发，于是李峰趁鬼子装弹冲出去，将其扑倒，坐在鬼子身上一顿小电炮，随后捡起鬼子的刀，用力压向鬼子，刀挨着鬼子的脖子一点点划出血印，最后猛然抽刀，小鬼子便没了动静。李峰刚松一口气，身后鬼子拿枪瞄着他走了过来，只听砰的一声，却发现自己没一点事儿，然后看到了远处跑来的石头，可去报信的石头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询问后得知石头听见枪声，不放心李峰一个人，就折返了回来。于是两人赶紧跑回去报信。此时的李大本氏也赶了回去，算盘看到李大本氏手中的药罐也掉在地上，众人不可思议地看着李大本氏，他却来不及解释，组织众人迅速转移，而他亲自带领小分队引开鬼子。众人来到一块空地，看着眼前大批鬼子骑兵，李大本氏瞬间傻了眼，站在原地一动不动。眼前的这一幕似曾相识，让他回想起以前的事。地瓜忍不住喊他几声，无奈之下，地瓜等人架着李大本氏赶紧离开。两人没跑多远，地瓜脚下一滑，撞在土上晕了过去，而李大本氏还是目光呆滞，没有一点反应。
鬼子骑兵向村子进攻，刚进村子就开始屠杀百姓，正好碰到了大病初愈的老孙头。他左手握着一根绳子，右手掂着一块砖头。看到鬼子经过时，将手中的砖头扔了出去，引起鬼子注意。他向鬼子肆无忌惮的挑衅，鬼子看到后，愤怒的骑马冲了过来。老孙头想利用绊马索绊倒鬼子，不料土质过于疏松，绊马索失去了作用。情况危机时刻，小红将老孙头扑倒，这才救了他一命。随后狗剩及时赶到，杀了眼前的鬼子，救下二人。两人搀着老孙头离开。那边刚醒来的地瓜背起目光呆滞的李大本事往回走，路上碰见了李峰等人。石头看见没有死的李大本事和地瓜，高兴不已。众人连忙赶回去会合。另一边，李大本事和算盘分开后，这个老财迷算盘不赶紧撤退，却在收拾着自己的小鸡崽子。郑傻子来到一处墙角，捡起地上的板砖就扔向鬼子，马上的鬼子被一板砖击落。郑傻子打完就跑，绝不给鬼子留下一丁点的机会。一个鬼子追着石头来到空地，石头见状却学起鲁智深，表演了一个倒拔垂杨柳。而此时的鬼子想要拿枪，却发现枪管不知何时弯掉，于是拿起武士刀向石头冲了过来。俗话说一寸长一寸强，石头抱着手中的柳树，同时也冲向了鬼子，上去哭哧一下将小鬼子打落在地。石头见鬼子还有一口气，抡起手中大树，直接拍碎鬼子脑壳。这杨柳成了石头的武器，在石头手中堪比孙悟空的金箍棒，可长可短，可粗可细，可软可硬。这时算盘收拾好鸡仔，刚要撤离，却被不远处的鬼子发现。只见算盘悠着手里的铁锅，想要砸死眼前的鬼子。紧急时刻，石头抱着杨柳出现，小鬼子拿着手中的刀就冲了过去。石头连忙躲进一个院子，等鬼子拐回来查看时，他抱着粗粗的柳树冲出来，向鬼子招呼过去。结果自己被鬼子武士刀划破衣服。鬼子坐在马上嘚瑟时，突然右眼直跳，就在无形中警告他，眼前这个男人你惹不起。随后玩不起的小鬼子从腰间拿出枪，石头见状赶紧丢下手中的树，拔腿就跑。而鬼子也骑马跟了进来，石头跑到墙下翻墙离开，鬼子却站在原地傻傻地看着逃走的石头。而郑傻子则藏在房顶，看到落单的鬼子，郑傻子奉上了手里的一块板砖，一砖下去，鬼子还在挣扎，大方的他送去第二块，鬼子便没了动静。刚解决完鬼子，石头和算盘在此路过，差点就被郑傻子请客吃板砖，幸亏石头发现的早，才有机会喊郑傻子一起撤退。众人撤出来后，在一块空地上看着还没醒来的李大本事，石头将地瓜叫到一旁，询问起李大本事的情况。一遇见鬼子的马嘴，立马就跟中邪的似的了。得知情况的石头回去后，将此事告知热闹等人。众人听后决定袭击鬼子骑兵，这话正好让刚走过来的李大本事听到。随后众人一起行动。另一边没有抓到一名八路的鬼子，狗急跳墙的鬼子下令烧毁村庄。回去刮个脸的功夫，就有手下汇报，地主老财被八路绑走，索要粮食来换人。原来是在他们回来时，老孙头带人去地主家掘坟，将其引了出来绑走。鬼子想用粮食引诱八路出来，随后将其一举歼灭。第二天一早，鬼子准备好粮食，就出发前往约定地点。另一边，李大本事用鬼子钢盔煮着饭，其他人在路上忙碌地布置机关。众人准备好，就等着鬼子过来。地瓜手里紧握绊马索，这时鬼子骑着马，压着粮食缓缓走来。李峰看到后连忙通知众人，可是鬼子已经走近，无法大喊。他将手中的苹果丢了出去，正好掉在了吃货郑傻子面前。郑傻子看到后便做好战斗准备，等鬼子进入雷区时，李峰准备引爆地雷，不料绳子却在地雷旁断掉。一旁的石头见鬼子都快走出雷区，而地雷还没有爆炸，有些着急，想要冲出去。就在这时，李峰拿起步枪打爆了地雷，刚冲出去的石头被吓了一跳。众人一起开枪开始猎杀。这时地瓜也连忙拉开绊马索，不料鬼子将绳子缠在马背，一路拖着地瓜跑。石头和众人拿着枪追着地瓜。这时李大本事还在煮着饭，他看到鬼子骑兵后撒腿就跑，却听见了地瓜的呼救声。李大本事又冲了回来，手里拿着一把长刀，站在鬼子冲来的地方，深呼吸，挥刀一刀砍在马腿上，将小鬼子斩下马。随后一个箭步冲了过去，结束了鬼子。而地瓜已经被拖得掉了一层皮。赶来的人看到走出恐惧的李大本事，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李大本事却默默地说了一句：钢盔人熬的粥能好。鬼子吃了亏，跑回营地，而李大本事带着石头跟着鬼子，摸到了鬼子骑兵老窝。
算盘伪装成草夫混进去打探情况，刚进去就发现了地上的血迹。谁知小鬼子残忍地将村民尸体掏空，塞入草料用来喂马。回去后，算盘将此事告诉李大本事，众人听后愤怒不已，决定掏鬼子老窝，杀鬼子坐骑，一个鬼子不许留下。第二天晚上，众人来到马场外，李大本事招呼郑傻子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郑傻子拿起手榴弹，拉开引线，等了3秒后丢了进去，不料等了半天，手榴弹居然没响。娘的个死算盘，还跟老子吹呢！说完就让郑傻子扔出炸药包，只见炸药包脱手而出，却连一点火花也没看见。此时的李大本事顿时傻眼，这怎么哑弹都让他碰上？赶紧询问郑傻子拉弦儿没，而郑傻子一脸懵逼地说没有。李大本事赶紧大喊一声石头，只见石头举枪瞄准，一发子弹命中炸药包。鬼子机枪手听到后连忙做出反击，只见李峰砰砰2枪，鬼子机枪手和装弹手双双归西，一行人直奔鬼子马场。冲进去后，众人开始寻找马，不料进去后连个马毛都没见。李大本事踢开房门，在里面发现一个二狗子。经过打听得知，亲爱的闹鬼，鬼子怕马眼娘，就全部带走了。李大本事只能下令撤退，因为这个地方离县城太近。鬼子听到枪声后，很快就能赶到。李大本事转身离开时，郑傻子突然停住脚步，走上前将汉奸的象棋往怀里塞着。突然，窗外来了一个鬼子，想要偷袭。危机时刻，石头出现将鬼子击毙，并催促郑傻子赶紧撤退。在返回途中，郑傻子却摇摇晃晃的，最终一头倒在地上。地瓜连忙跑上去抱住郑傻子，询问情况。李大本事等人也急忙回身拥了过去。在撤退时发生了什么？郑傻子为何突然倒地？剧情不迷路，点点小关注。我是华子，我们下集再见。